咱仓库说活了。那现在车不挪了，你看看，咦，哪个车都危险嘞。光路的限高是在那该踩的，看你坐过来以后油都过不去，看挡住不挡住。他那个一个秦始康厂出有限公司的厂库，没有人员被困。你看着活，你看着活，跑不了了，哎，别人正在吃。